泰国的古城华府里府，阁号做狗城，因为狗伤济会攻击居民。今年2月开始，泰国政府开始用各款方式来掠狗，把狗的数量控制落来。不过，动保团体认为要把狗严条绑起来，唔通继续生炭才是办法。 皮卡车的车道组织真侪大胆的狗，像车主买水果红毛丹，一直到车主落车，把水果弹掉，部分的狗才离开。泰国有名的历史古城华府里府，伫曼谷北边140公里远，当地四界会通看到狗，特当个会伫有名的三峰塔办狗的自助餐节。根据泰国野生动物保护法，狗是受到保护的物种，袂当伤害。这狗过去要是华府里府有名的观光财产，吸引游客特色之一。不过过去几冬新冠疫情爆发的时阵，华府里府封城，狗因为欠食物变较真暴力，而且脱生愈来愈多，成做当地居民的恶梦。แต่ก่อนเนี่ยคือให้เขาเนี่ยเขายังกลัวนะแต่ตอนนี้มันไม่ใช่แล้วคือเขาพร้อมที่จะแย่งชิงทุกอย่างที่เขาจะทำได้3500只家庭加伴狗会占领建筑攻击居民，佮抢走居民身躯顶、手头厝内各种物品，互居民产生活伫电影《星球崛起》的触觉。狗的问题，互真侪当地店家倒去，企业搬走，投资停止。有一寡当地人离开故乡，也是伫厝内设路障，防范狗的攻击。一直到今年2月，泰国采取强硬行动，用照片甲限制来掠狗，对减少狗的数量真有效。 That you maybe halve the population by taking half of them away, but you're not fixing the problem at the root, which is the multiplying of the animals. So in 3-4 years, you'll have again the same amount of monkeys there. 暂时差不多1600只狗，互当局掠到关起来饲，互华府里会生活环境到达恢复正常。不过动保团体宣布赞成政府把狗关伫笼仔内，建议政府对狗做手术，互因袂生。泰国国家公园野生动植物保护部表示，未来按算对华府里府的所有狗做拔起来袂生的手术，而且互狗踮伫指定区域，互专人来照顾。公视新闻台是董朋友。